各位女士们、各位先生们，非常感谢，我们也非常高兴，大家都健康好。我们，会与能感受到疫情的影响的人们同情。我们本会议的意义重大，我们非常高兴今天参与者，包括许多参与者。那我们从介绍开始，有关数字合作，有副秘书长参与，接下来有高级领导，接下来再是又一轮的讨论，然后我们又到另一个部分。现在我想请。specjalnemu doradcy sekretarza generalnego Organizacji Narodów Zjednoczonych do spraw współpracy cyfrowej.在不同的地区和不同的单位执行。在九月，参与的国家证实，共识，数字合作的需要。这个涉及到，在联合国周年的一个正式文件中。这个的文件的意义是让我们的数字合作制定一个方向，为了达到可持续性的发展，我们面对的挑战不仅是我们要做的事情，我们知道要接触一些鸿沟，我们必须保证网络的连接，也保证这些连接的适用性，在与此同时我们需要保证人权。但是我们不是要问要做什么，我们要问如何做到。这些努力的已经做的努力的价值非常高，但是并不是取得了足够的规模，也没有足够的协调。比如说在提供网络连接，包容性的连接，包括妇女和少女。虽然我们有很多其他的更多的行动，但是统计的结果表明，我们得到的结果是相反的。性别的鸿沟日益增大，而不是减少。我们知道，不管我们能采取什么样的做法，我们需要有很多单位、很多参与者来参与。虽然看法和可以是不同的，但是有多利益相关者的参与是不可缺少的。这个是非常好的平台，可以做到。在本周，在所举行的会议上，我们可以看到，提出了很多非常重要的话题和主题。本会议，有各种的单位参与。我们会提到有关这本会议以数字合作路线图为基础。现在我们会讨论如何加强IGF。要变成 IGF 加 IGF Plus， 在这些都反映在德国跟阿联政府提供的文件中，许多人物也参加了有关加强这个合作，提供了很多有用的意见和分析。
在本会议，我们会看到一些关键的政策领域，有关数字合作，比如说包容以及加快加强合作以及高级别的参与，这些所有的因素都非常重要，来保证 IGF 或者 IGF Plus 提高对这个方面的影响。 我们非常幸运，本会议参与者有高级别的领导。我想从加快合作的话题开始，我们会听 Omar Sultan Al Olama 阿拉伯联合国酋长、政府人工智能数字政府和远程工作国务达成阁下，您的看法如何？我们如何能 提高加快合作在不同的利益相关者之间。 非常感谢，我很荣幸能在大家面前发言。我们用非常努力，用这些数字的措施联系。我们希望在不同的地理地区做了一些改变。刚才提出的问题是非常重要的，我想回答这个问题，以最好的方法来回答这个问题。我们想要 做更好的改变，但是在走这个路上，我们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我们做的行动能让我们做下一步，做不断的进步。我们要使用数字平台，我们需要保证，在走这个新路途。 我们需要联系到不同的对方与和他们合作，有的发展目标比较抽象或者看起来比较遥远，这个发展的动态我们也看到了比较缓慢，包括一些国家企业以及这些国家的公民，但是 我们必须记住，我们美好的梦想。我们也看到了一些可能可以创造一些激励措施，来实现在这个发展中的里程碑，包括社交媒体以及数字平台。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是，我们要保证 这些目标应该是对不同年纪的人群重要的目标。比如说，我们在看一些人群，会忽视其他的人群。有比如说有关气候变化的行动，因为这个话题会涉及到所有的年龄的人们，他们年轻的人和年纪大的人，他们都会共同受到这个影响。 所以现在有许多行动在这个领域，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积极的参与，在其他的领域。我希望我们会在这个方面共同合作，有关技术的发展会帮助我们继续走这条路线。非常感谢阁下。 你提出的论点，特别是有关目标，必须有可实施性的，因为我们这样的话就不会失败。第二个是我们要考虑到不同年纪的人们，不要忽视任何的人。我们希望能这么做。那我想，我现在想请 David Tseng 和 阿拉里昂政府首席信息官兼基础教育部长阁下，他就会讲有关包容，更广泛的包容和参与。阁下，你非常的意识到数字鸿沟的问题。我们也知道，在大部分，在全球的大部分国家中，我们现在在说 82%到90%。 的覆盖率，但是有的国家的覆盖率是在20%以下，那我们怎么能得到最高的影响来帮助这些最不发达的国家？非常感谢 Fabrizio， 阁下，尊敬的代表人。 我觉得我们可以用两个方式回答这个问题，一个是有关
Sierra Leone, Sierra Leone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要用现在面前所具有的可能，比如说网络的连接，或者是用网络的连接在20%的水平，有时候才能达到20%，但是超过80%的连接是移动手机，有的社群从0G到4G 能直接达到这个水平，有的电信供应商是会一下子建造4G，不是从2G 或者3G 开始，有的社群包括1000多的人口，他们以前完全没有任何的联系，现在突然就有了可以利用数据网络的潜力。我们也看到了有这样的一个趋势，我们提前也预计到了会出现这样的情况。那我们现在可以面对这个包容和机遇的话题，以前完全没有参与的人，我们可以利用他们的潜力，我们可以用我们国家的数字战略 Mobile First， 我们首先用这些移动措施比如说创造设计一些应用程序，我们要用每个人基本上每个人都可以用移动手机的状态。不是所有的这些手机他们必须要是500美金 的手机，有可能我们也可以用这些50块手机。所以如果我们能够采取首先提供手机的这个态度，那这样子我们保证人可以首先使用这个移动的网络，这样子我们能够保证更多的人口比例他们能够直接连接到网络。所以目前在 Sierra Leone 很多人他们是在网上工作，也有网下工作，所以我们多使用 USSD， USSD 是完全没有费用的，所以这样子也是比较好的做法。我们解决方案之一就是这个电子产品注册，这个电子产品注册是我们政府的一个项目，所以如果有什么移动的网络普及，那更多的人会受到这方面的服务，所以如果我们考虑到网络接入，这是非常便宜的一个方式。谢谢。非常感谢你的这个介绍，我觉得你对这个包容的态度是非常对的，我们可以从这里听取很多教训。现在我想请问Lisa Ford， 她是欧洲通讯管理公司组织的负责人，这个单位叫做 Ethno。Lisa， 我想问你，目前有什么样的模式，可以是作为好多利害关系者合作的一个模式？我觉得我们可以通过多种方式建造一个好的合作模式，主要是集中在这个多利害关系人的这个态度。但是我觉得如果我们想落实什么具体的政策，那有一个重要的事情，我们必须要考虑到所有的利害关系人。我觉得 IGF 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因为我们就是在这个圆桌周边，我们有所有方的代表的，所以这个非常非常漂亮，因为这个模式，我们讨论的模式已经算是比较包容的。
所以我们必须要保证所有的有关人他们在场，而且所有的有关人他们是积极的参与。我们必须要保证我们能够听取每一个声音。有可能有的时候大的公司他们的声音是比较大的，而且其他的人的声音是比较小的。 但是我们还是必须要保证所有人有这个被听取的这个机会。我觉得机构也是重要的，因为我在这里看到了越来越多议会的成员他们参与，但是从我自己认为。 我们需要有更多的议会的代表参与我们的讨论，所以这样子他们参加我们的就是这个议员，他们参加我们的讨论之后，可以把他们我们这边的一些意见带回去他们的议会，所以这样子我们所讨论的这些事情或者这些意见会被传送到世界上各地的议会。 而且这样子，我们才能够保证这些建议的落实。我代表欧洲的一个组织，所以我觉得我的一个任务就是保证这个欧洲的声音能够被听得比较大。所以，但是同时，我也想鼓励其他的利害关系人发表他们的意见。那。 有什么解决方案的？我们可以落实什么呢？我的单位它代表欧洲的最大的通讯公司。那现在我问自己这个问题，那我自己问了自己，为什么我们的单位每年要参与这个 IGF 的论坛？我们的目标毕竟是什么呢？那这就是我们的目标。我们非常愿意参加这个。 专业的讨论，而且我们非常想要参加这些比较有包容性的讨论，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这个网络治理论坛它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而且是非常好对话的平台，而且从这里我们就散发最宝贵的一些意见，而且这里我们非常看重这个多利害关系人的。 态度，我非常高兴这个对话的地点就是在这里，我们可以相互学习，这是非常宝贵的，谢谢，谢谢 Lisa， 我觉得你所说包容。 就不只是意味着所有的人必须在场，而且我们必须要保证所有人的意见可以被听取，这是非常好的包容的定义。现在我想继续讨论这个题目。现在我想请 Joseph Hall， 他是 Internet Society 的副总经理。 他是积极参与我们路线图的工作。那 Joseph， 你觉得我们的这个论坛可以如何能够更好的与其他的平台连接起来？谢谢你，我参加这个论坛，我感觉到非常荣幸。我觉得如果我们讨论那些可以被落实的一些政策。 非常重要的一点，我们就是说必须对网络的本质有一样的定义，所以我们网络的定义必须是一样的，因为网络 Internet 网络它是一个生态环境，所以我们必须要理解它怎么样变成了这么一个平台，但是我们同时必须要保护它的基本的一些。 它的一些基本的元素或者功能，我之前也考虑过这个，所以现在我想跟你们说一个比喻，一九年在一一一
19世纪在英国很多森林他们被看出来。 而且在他们那边，他们树了一些新的，但是只有一种树的森林，所以我觉得这不会做一个森林，所以我们觉得internet它应该是比较多样化的一个森林，我们不能在这个森林只有一种树。 一种树，因为我觉得internet它是网络的网络，就是很多应用之间、很多设备之间的连接的一个网络，而且它的这个网络的治理也不是中央的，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觉得 internet 的一个本质就是最重要的特色，它是。 它就是它普遍性，因为这个网络允许我们进行这个交道，所以我们必须要理解这个网络的基因就是这个，它是一个核心的东西，我们必须要理解这个，谢谢。非常感谢。 Joseph， 我觉得这个保持非中心化，这个多样性，这是你刚才发言的一个非常关键的部分。我需要分享一个东西，我的教育背景是森林学家。 我在德国工作了很长时间，您刚才提出的例子是非常好的，但是为了现在要解释一下，当前的德国的森林学家和森林的人员，他们并不是采用过去的时候那些方法，他们现在会考虑到森林的多样性，但是我很喜欢你的例子，我们作为森林学家。 我们并不是要考虑经济的利益，或者对社会经济的影响，当前的影响。但是森林，它其实是一个需要漫长的过程来发展，所以网络的遗产也是一个值得关注的方面。现在，好，我到此为止。我现在想到下一位的发言者 Olga Cavalli。 他是南方互联网治理学院学术主任，我想回到参与动员的这些话题，我们怎么能改善提高学界的人员参与我们数字合作，特别是以什么样的程度可以这个可以由正在发展中的国家的学界参与。 非常感谢，我向 IGF 的人员祝贺，组织了这么好的论坛。我知道，从一个典型的论坛转型到虚拟空间的论坛是多么难的，但是到现在，都做得非常好。我自己感觉，我现在从而有机会参与更多的会议。我非常。 我对本的会议评价非常高。那我们如何能做到来实现这些目标？作为 IGF， 比如说在拉丁南美，我们需要有更好的领导。我们意识到了，领导人参与 IGF， 他们以前并没有很多，所以我们开始进行一种学院作为一种空间，多学科的空间。 比如说有一些人员是法律的教育背景，可以学到更多有关规范的事项或者隐私和保护，但是还有一个缺陷和鸿沟，我们 IGF 和学界之间的鸿沟。 那我们的任务就是要处理这个鸿沟。我是在阿根廷的一个教授。 我其实在整个大学里是唯一的，他这个大学其实是在南美最大的大学。
我是唯一的跟踪IGF论坛上所提出的话题，但是现在有更多的学生和工作人员开始关注我向他们所反馈的从IGF得到的信息。我们可以做得更多，我们可以与高等学校取得合作，我们可以做得更积极，我们现在还没有 创造足够的投入，特别是发展中的国家的学界。我相信一个强大的领导在这里的发挥的作用是非常好的，为了能达到我们所需要的目标。我们也需要做大量的工作来实现。非常感谢 Olga， 确实是。 我们需要看到这些鸿沟，这些缺陷。非常感谢您所做的工作，你做的努力来弥补这个鸿沟。现在 Miranda Sissons 代表 Facebook， 从你的角度来看，这是不是互联网最近的最大的挑战 ？IGF 应该走什么样的方向来应对这些挑战？ 非常感谢 Salam Alaikum， 非常高兴能今天跟你们在一起。我也是受到了启发，从别人说的内容，我非常赞成秘书长的开放政策，特别是在数字合作方面。圆桌有关这个路线图。 是非常务实的，非常开放的，这个和多利相关者的组织方式是一个关键的措施，帮助我们加快国际数字合作。我现在向引言其他的发言者，我们能看到 IGF 是一个非常有用的论坛，是因为这个论坛是民主化的论坛，会帮助我们 加快和提高这个讨论的力量。讨论我们如何应该合作，让这个网络之网络保持其开放性、包容性、安全性和反馈性，也会应付用户的需要。从我的角度，也是从人权部门的人员的角度来看，有关这个合作最大的挑战是互联网不是一个新鲜的东西，并没有一个附加的价值。我们珍惜其作用，但是有的事情我们觉得是理所当然的，但是我们并不能一直在 不断发展开放性的交流信息，为了能保证这个能达到，我们需要做大量的工作，特别是在今年，特别是在这个 IGF 的论坛上，因为网络的碎片化的速度越来越快，越来越明显。有的政府现在做很多行动，让互联网碎片化削弱和加密的平台。 加强有的服务的本地化，所以有很多一些离中心的力量，对我们造成很大的威胁，威胁网络的开放性。秘书长提出的路线图是非常重要的，在这些框架内。 有一部分我们需要更好的关注全球的人权需要得到遵守，因为这是我们最基本的基础，我们一个基础能让我们发扬在我们人类世界里最重要的东西，并且阻止最不好的东西。我想提醒第19章。 自由言论的第19章和言论的安全，我与许多的单位合作，并且用大量的时间，
与实际工作保护这些权益，我希望我们日益增大的努力，贡献。我们认为全球化的合作在今年和未来中，是依赖着这个透明度的包括所有的利益相关者的过程。 IGF 在此会发挥巨大的作用，非常感谢，非常感谢米兰达，我觉得很好，你提醒了，我们不应该把互联网看成一个理所当然的东西。 这也是让我想起我以前的老板，当时是以前是法官，也是人权的高级领导，他经常强调，自由的最大的危险是霸道，霸道到时候有可能会胜利。 互联网的一个悖论是，为了保持包容性，这个和互联网的本性，其人权在里面，我们需要提高法治，为了保护这些所有的价值，我觉得我们刚开始对这个有了更好的理解。 但是我们也需要从底层做这些工作，所以我想回到，阁下，奥马苏丹奥拉玛阁下，在第一个想法有关国际合作是创造高级的组织，将可以提高IGF 的弹性。 这个组织将来的角色是什么？非常。我完全同意之前所说的每一句话。我觉得我们还要强调一个重要的事情，就是说 IGF 它的含义之一就是把所有的人就包容在内，那。 有的时候，我们的做法就是这样子。我们做出一个计划，而且我们要求所有的人懂得我们往哪儿去。但是，今天有人说我们必须要考虑到一些非常具体的事情。我们未来20年或者30年，必须要做什么事情？这些。 我们所面临的挑战，他们不是就是逐渐发展，而且他们是发生，所以有一次发生，有一次不发生，所以我们要做的东西，我们必须要把这个路线图看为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方式，因为有很多不确定性，所以在这个。 本着这个路线图，我们可以考虑到谁是比较先进，谁是比较落后。但是我们也必须要考虑到这个老百姓的一个意见。所以我觉得我们同时应该要求政府建设一个全球的基础设施。 我知道，Google Maps，他们说我们可以使用一些具体的技术提供网络，但是这不是唯一的事情。我们看这个基础设施的态度应该是包括这个非政府组织和民间单位。 他们要积极的参与。我所说的是那个最基本的这个设施，所以这样子我们就不会跑在后面。谢谢。我现在在想问三个部长，他是谢拉拉的代表。
那你觉得IGF它能够如何更好把这些我们所谈的内容落实起来？ 我觉得最重要的词关键词就是伙伴关系，所以如果我们在这些论坛或者平台能够搭建一些合作关系，这是非常好的事情。 但是今年我们，我们最近这个秘书长所提出的这个电子政策方面的进展，让我们很高兴。我现在感觉我们的合作关系是越来越密切。我记得几个月之前的一个会议，这个会议的结果，我们国家。 跟好几个国家签署了双方的协议，而且这个合作的结果已经比较过时，所以这个是这些合作进展取决于这样的平台或者论坛的参与。我目前所做的工作比较多。 而且他们主要是知道这个数字政策，所以重要的事情就是说，我们必须要有专家在场或者在这个圆桌周边，我们必须有专家，也必须有那些能够采取决定的人。 因为我们第一个是我们必须要理解这个技术，但是第二个我们必须要有影响政策的能力，所以这个会变成一个桥梗，所以这样子我们才能够发挥完全发挥这个联合国的优势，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找到。 正确的合作伙伴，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能够找到正确合作伙伴，那我们可以把这些很好的建议落实起来。当然，好建议不是唯一所需要的事情，因为我们必须要把它落实起来。 还有可能建议是好的，但是我们必须要修改或者更新或者扩大，然后我们可以落实起来。我觉得有很多非常有意思的项目，他们非常有意思的意见，他们就是被失去，因为他们没有落实起来。对，我觉得这个合作关系是。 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必须要能够找到正确合作伙伴。那现在我想讨论，通讯和融资。那我想问你，我们还能够考虑到什么样的融资方式？ 我自己觉得这个问题非常好问。 我觉得这是一个，我们循环的一个重要部分。如果我们能够把什么有意义的人参与我们的圆桌，那我们才会有一些有什么重要结果的讨论。所以我们必须要包括各界的。 的单位，不管是政府的单位，还是民间的单位，还是私立公司，我们必须要在一起讨论，而且然后我们能保证这个东西被落实起来。我觉得，如果我们谈这个 IGF 的支持，主要取决于参与者。 但是还有一个重要的
因素，就是 IGF 它不能作为每次举办一次的一个活动。我们需要更多交往，我们需要我们的成员，在这些大会议之间要频繁进行交道，进行交流。所以我们的成员他们在 Nordic 在 Zidic 他们都参与的比较积极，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的讨论他们是那么活泼。所以我们在各层面，不管是国家地区还是跨国的讨论，我们的成员他们必须要参加这些讨论，这样子我们才能够保证我们的这个平台它是有一个吸引力，而且如果它有吸引力，那我们可以吸引更多重要的人参与。所以我的最重要的意见就是说，我们除了这个大会议之外，我们必须要在其他的场合进行交流。谢谢。非常感谢 Lisa。我觉得你所说的建造一个循环的一个这个意见是对的，所以我们要邀请那些人参加，然后他们看这个结果想参与。第二件事情也是这个大的会议之外，还举办一些小的交往，这也是非常重要的经营。所以现在我在想问 Joseph， 那你还有什么具体的政策建议吗？行，我觉得我们必须要看到这个论坛的价值，而且我们必须要理解IGF 的价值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作为一个对话的平台。所以当然我们都希望有什么落实的结果，但是这个多参与者的这个对话是非常重要，因为没有多少地方我们可以在这么一个会议进行交流。我觉得我们在 IGF 我觉得方式之一就是做什么模拟的项目，你试一下做什么项目，而且我们必须要想一下，我们是否想要一些新的方式，一些新的做法。那我自己也想不来这个会有什么样的方式。但是我觉得如果我们能够确定一些具体的规定，比如说我们想要什么新的商业模式，有可能我说的太快，谢谢 Joseph。我觉得你刚才说的非常关键的事情，比如说IGF 的价值作为本身一个非常有价值的论坛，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但是与此同时我们需要注重不要把讨论与产生具体的结果分开，希望我们会把两者连在一起，一些具体的结果并不是与延续讨论相反的一个东西。现在我想请 Olga， 除了创造和某一种高级的组织， IGF 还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提高其代表性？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我觉得 IGF 从
现在已经涉及到了许多非常有意思的话题，有许多附加的论坛，也有很大的潜力。有一个缺陷有关高等学校单位，还有一个缺陷有关地区和全球的合作。但是他们这些合作并不是完全与 IGF 的讨论内容有关。比如说，这个最高级的组织可能会找到一些方法，再投入一些新的内容，补充一些行动，补充我们在会谈之间的空间，强调这并不是一个一年一次的论坛，所以这个高级的组织会与各种各样的行动，在国家或者在地区，保持联系，做出贡献，会建造与一些专家和创立合作。我们现在知道，距离并不是很大的问题。我们在这个虚拟空间组织论坛，我们的学校也是通过远程方式运作。我们有许多学生和国外的专家，我们可以用来自各个世界各个地方的经验，来自各个地方的专家。我们要利用这个，我们要利用疫情给我们的教训，就是参与是可以的。我们要利用，我们要交换经验，IGF 的经验，把这些经验投入到其他的想法、其他的主意、一些地区的和政府的项目，让这些一切都在那得到应用。非常感谢 Olga， 这是一个很非常重要要提醒 ，IGF 是什么？他变成了什么？通过自己的行动变成了什么样的平台？现在像米兰的最后的一个问题，你希望在将来能得到什么样的结果？这是一个很大的话题，非常广泛的话题问题。我觉得从我的角度看，非常有价值的是将这个论坛的形式转型成我们的目标，应该是资金有限的利益相关者的声音能得到更大的关注。 IGF 应该在一些地区在欧洲之外聚会，这应该是特别积极的过程，将考虑到一些价值和提倡，比如说 Global Network Initiative， 这从我们的角度已经得到了发展，变成了很有价值的资源，所以我完全不会低估讨论的价值。但与此同时，我还是觉得我们如何应该设计这个过程，多方经验交流的过程。因为最好的方法阻止互联网的碎片化，是创造给人们创造一种能看到如何建造潜力、如何使用资源的方法，如何进行讨论，为了 IGF 能提高自己的潜力，能变成一个中心的枢纽。在这些讨论中，有的政府已经对 IGF 的提高、IGF 的作用非常感兴趣。秘书长所做的事情，他出版的路线图也是走这个方向。我们希望能做一个广泛的全面的情况的组成部分。我们还要加入其他的联合国等组织的部门参与。但我也想回到 Joseph 刚才说的东西再补充一下。我想向大家问一个问题，如果我们将利用 IGF 提供的工具，如果我们会变成更弹性，如果我们能够引起利益相关者的注意，使用
我们提供的工具解决问题，并且进行设计。那我们能做到什么？我们能做什么样的实验？现在，为了在这些不正常的时代中能创造一个具体的价值，在这个不正常的时代中，这就是我随便的一个想法。Miranda，你说了非常多很有意思的看法，我们如何能使用技术让这些我们的行动更正式化，支持许多更多的利益相关者的参与，希望我们会实现。现在我想感谢所有的发言者，到目前为止发言的发言者，我觉得我们刚才的讨论是非常丰富的，给我们很多结果。那现在我想请Rudolf Gridl， 他是 MAG 成员，他也是这个会议的共同主席，他现在要集中在一些关键的领域，有请。非常感谢 Fabrizio， 我也是热烈欢迎大家，热烈欢迎所有的发言者和小组参与者，这是我很大的荣幸，能做本会议专家会议的主席。我们已经进行了很有意思的讨论，是针对如何继续网络的治理。那我现在非常高兴能继续与我们的专家们继续这个讨论。第一个问题，我向Thomas Schneider 是瑞士联邦通讯办公室大使国际事务主任阁下。Thomas， 向你问的问题，从你的经验看，我们如何可以治理我们这个加快合作的目标？我们可以怎么组织不同的利益相关者的团队？他们如何能得到更好的协调合作？非常感谢 Rudolf， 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到我。我觉得我们重要的任务之一就是让这个理论的讨论变成一些落实的行动，所以我们觉得这是最重要的，我们必须要集中的一个东西。而且 IGF 它必须要变成一个 IGF Plus 的一个项目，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它变成一个影响政策的论坛，所以我必须要在这个多利益有关方的环境讨论如何把什么具体的政策建立到政府。所以我觉得这些在这里我们可以说准备很多菜，这些菜可以然后有政府吃，这是一个比喻，所以我们可以作为一个一些法规的一个的作坊。所以为了达到这个目标，我们必须要搭建这些参与者之间的非常强的关系，在所有的利益有关方之间，我们必须要建造更好的关系。我们必须要共同考虑如何把这个东西做成。
所以，例如说我们，我们必须要在我们的对话，在我们的对话，我们必须要考虑到那些对政治家更重要的情况，比如说电子自主，还有这个环保或者气候变化，我们必须要在这些题目当中，我们必须要甚至跟其他的论坛的参与者进行讨论，所以我们必须要我们必须要比较快的速度对应目前政治界的一些话题，所以我们必须要也考虑到这些议会的成员，也在柏林我们第一次有了这个议会圆桌，所以这是也是好的方式，而且最终我们也必须要找到更好的融资方式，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有更好的结果。如果没有钱，我们不会召开任何会议，所以这个甚至这些线上的会议也不会有。如果我们没有钱，所以我们除了这个之外，我们还必须要建造更好的这个培训制度，让我们提供这方面的服务，我们也应该在 IGF 包容项目下功夫，就是说让那些普通的公民参与我们的对话，这样子公民的声音也能够被听取，所以我们希望IGF 它可以发挥更重要的作用，在网络发挥更重要的作用，而且我们也会影响这个目前的一些所采取的政策。非常感谢 Thomas， 你所说的建议是非常对的，而且非常实践。我觉得在欧洲这方面的对话是非常发展的，所以我很高兴现在有这个Sandra 何凡的女士，她是欧洲的一个代表，而且她现在会给我们介绍一下这方面的一些题目。那 Sandra， 你觉得我们现在可以采取什么样的措施？你的经验是什么样的？我们现在可以做什么？大家好，我欢迎大家从德国来普吉，所以你所问的问题，我想把它转到稍微不一样的一个话题。我们如何能够把我们 IGF 的讨论的结果对政治家更有更大的重要性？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问题。我们如何能够让我们的一些结论有更大的影响力？我觉得首先我想说几句话，为什么我觉得这个多利有关方的态度为什么是重要的？我们需要准备所有的这个对话或者论坛结果的报告。我们觉得我们在这些透明报告方面，我们已经花了很多功夫。我知道，我们知道很多的项目不是根据判断去做的，或者，很多就是法案，他们是本着公示达成的，所以在这里我们必须要承认这个。在有的时候参与者他们必须要承认他们不同意，
所以如果我们能够能够准备更多的报告，那是应该是什么样的方式？是一个声明，还是一个一个议场，还是什么？我觉得我还希望有的一个结果，就是参与者必须要更积极的参与这个对话。所以在这个立法过程我们必须要考虑很多因素，比如说我们必须要这个法律会有什么样的的后果，什么样的结果，所以我们必须要在我们的 IGF 工作考虑到这些东西。我们需要这方面的一些公民之间的一个电话，这样子我们才能够搭建一个可持续的电子未来。第三个我们希望的一个结果就是发表我们对话的一个记录，因为我们这些讨论当中很多人发表了非常有意思的意见，所以我觉得我们最好应该把我们的这个工作的结果提供给学者。还有第五个，我们觉得我们应该鼓励更多的年轻人的参与，很多年轻人开始在这样的对话做什么志愿者，然后他们变成专家，这是重要的。第六，我觉得我们必须要促进这个地区的 IGF 发展。比如说去年我们有120个项目在世界五洲举办的，所以我觉得在全球我们有对这样的平台的参与。实际上这120个项目也没有也不需要多少资源，我们主要是本着志愿者工作去做的。那我现在想再想提到这个 IGF Plus 的这个项目，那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结构的变化？我刚刚所说的所有的内容，它没有被具体测量，但是我们作为IGF 的主办方，我觉得我们可以做什么具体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可以改善这我们参与者之间的联络，我们可以模仿那个环保论坛或者贸易论坛的一些做法，所以这就是我的建议。还有一件事，我想保证我们必须要保证，如果我们先发什么报告或者其他的文件，那我们必须要保证这个文件它是能够被正确理解。还有我们必须要就是让我们的对话更靠近就是那些决定过程，就是政治决定过程，我们必须要让我们的对话的结果能够更靠近这个过程。所以我们主要的任务就是让那些决定者能够更好的。我不想打断你，但是我们要看时间。好的，我作为一个结论，我要总结一下，我觉得重要的最需要解决的事项，在 IGF 水平上和在地区上，我们需要改善通讯，让我们的工作得到更好的理解。非常感谢 Sandra。您提出的意见，现在我想请 Bokarba 先生，他是萨曼纳理事会首席执行官，
我们说要说有关 ICT 的基础设施的扩大，以及一些合作的改善措施。他也是代表通讯理事会，也是在 ITU 担任重要的角色的人士，他有丰富的经验在通讯领域上。所以我想问您。 如果你考虑到你整个经验，您看目前的情况，你有什么想法可以跟我们分享？有关包容性，对互联网的发展和互联网的秩序，作用非常大的。非常感谢，Rudolf，大家好。 我从地白表示感谢，非常高兴能参加本会议。本会议的目的是加强相关者的参与。正如 Rudolf 已经所说的，也是让更多的参与者加入 IGF 论坛。正如在路线图上已经标明了，我们都意识到了我们的世界已经到了一个转型点。 我们说到技术治理，以及不同的解决方案，我们需要回答一些问题。正如我的同事已经说到了，我们需要共同合作，为了保证克服问题的方法，主要是以合作为基础。为了我们能协调实现可持续性发展的目标。 为了能共享数字革命的结果，文件很标明，我们需要改善，需要做更多工作或者加入发展中国家的地方。包容性，其中是最重要的挑战，也是最重要的支柱，来改善，特别是在数字空间中的合作。各位同事们，我们都要求共享数据、共享信息。 我想强调，以平等的条件来共享，在我们的能力范围之内，很重要的是，我们要做有意识的决定。这一切都允许我们做一些理智的交流和推广一些最好的模式。由于能分享更多的国家分享这些模式，所以我们要。 实现经济的利益和社会的利益，在这个领域上 ，IGF 会支持或者鼓励一些政策制定者，包括国家和私营企业，在这个很大的潜力中，我们利用所有的工具和启发，我们可以加入数字合作，全球数字合作。 我们看到，从不同现在代表性不足的方，我们可以从加强他们参与的参与率的开始，从此我们会创造一种参与感，特别是从发展中的国家。我可以说，为了以IGF议程中非一些看法，我们需要集中在一个理智的对话。但与此同时，也需要对欧洲国家还有发展中国家有意义的。其中的一个话题是集中可持续性的数字经济，包括发达国家以及发展中的国家。现在作为一个总结，如果我们能提到ICT的国家框架以及国内的大收入的供应者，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会立即加强 IGF 对这些利益相关者的重要性。从此会涉及到他们所代表的地理地区，我们的秩序以及规范需要往这些目标转向。 我们不应该把任何人调队，导致利益相关者，在发展中国家的利益相关者，他们特别渴望合作，在
实现这些国内的 ICT 的目标。现在互联网经过一些最基本的变化，整个世界都应该能更好的合作，所有的国家都应该能得到包容。IGF 是一个非常有清晰的角色，保证对所有的这些国家支持，加入刚才提到的改变。非常感谢，非常感谢。那接下来的专家是我们以前同事其中的一位，是林桑阿莫，他多年来作为互联网事务总裁兼首席执行官，他以前做过我的上司。他也是互联网事务的总裁。我们现在在说这个融资的话题，IGF 融资以及通讯。我们从你的经验来看，你有什么样的想法可以在这个利用上应用？非常感谢 Rudolf。有一个好处，参加这个过程是。我们可以比如说做这个上司或做领导，比如说做你的领导。我现在要现在已经出现了很多评论。我们在想我们需要做什么提高IGF 的吸引力。IGF 是一个正在讨论各种问题的社群。从其创立开始以来，已经提出了有的理念。以前我们有很多很好的想法，比如说跟谁联系，或者组织什么样的合作伙伴关系。但是现在还有一点，与融资有关，保证需要的资金来支持所做的行动，可以得到加强，可以改善。这一切都与他们的集合和分享有关，但是我们希望能到足够的资金来实现这些目标。我以前说过 ，IGF 给我们很大的支持，给一些国家和私营企业，在某程度上。没有一个还没有正确注重对话的价值，涉及到很多方面。我们现在有一些社会上的文化上的区别，也有一些有关不同理解的问题以及语境，这是需要很漫长的过程，要充分的理解以及规定最重要的组成部分，到现在还没有得到正确的认识。我们需要记住这个公共的使命，还要记住 IGF 所参与的过程。我们虽然如此，还需要解决一些资金的问题，有一些工作需要做。IGF 也有一个工作组，有关融资。我们在某范围内受到约束， IGF 必须遵守联合国的约束，也需要有遵守自己的规定。但是我们要通过这个阶段，透明度肯定是会帮助我们。我们可以准确的规定框架，并且依靠一些项目，从其他的额外的来源来融资。这些所有的事情，更多的注意，更多的资金会得到增大。那我们与此同时也不能危害我们的联合国的规定以及规范，也保证这些规范得到正确的实行，在不同的领域上和利益上。透明度这个方面是很有重要性的，
国际经济论坛也具有一些工具可以由 IGF 采用，也有一些经验，我们可以得到更多的支持和更多的资金。我知道我们的时间是有限的，所以我想到此为止。第一个问题我们需要解决是资源和资金。那一切的开始是我们要做更多的工作，为了作为IGF 的代表人，增大对我们工作结果的意识，为了让这个过程更大。联合国在这里的作用也会发挥很重要的一个作用。我们可以期待以后会实现。我到此为止，非常感谢。非常感谢你，林，这个非常给我们帮助，非常有实质性。那现在我想知道，从Radosław Kędziaw， 他是 CNCF 的一个人士，他是华为中欧和北欧区副总裁，作为 CNCF 的代表，我想向你问一个问题，你们有什么样的政策有关高级别的参与，就是能得到高级别的参与者加入我们的论坛，在我们 IGF 能涉及到一些 很大的网络。非常感谢。非常感谢，今天的对话听起来非常有意思。我觉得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所以我觉得首先我要强调这件事儿。所以我自己在纸上写了这东西，这样子我可以说的更简单。首先这个疫情就是促进了这个电子化过程，所以我们必须要保证这个数字化的数过程是非常包容的，所以我们非常愿意分享我们在包容方面的一些经验，而且我们也想从事就是建造更好社会的过程。数字技术给我们提供了这个通讯的一个新代，所以我们目前不谈电脑或者什么 iPad， 我们目前只是谈手机，这是非常大的革命，所以目前在我们社会当中，通讯发挥越来越重要的作用。电子化它变成了一个全球的趋势，而且有可能会对所有的经济和生活带来深刻的变化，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多立有关人的态度，这样子我们可以把这些革命的结果提供给所有的人。之前最先进和最创新的国家是就是美国，但是这个时间已经差不多过了，现在我们需要多利有关方的合作的，因为世界上这个目前世界是越来越相互连接的，所以我们必须要考虑到这个。很可惜有些公司，有些大的技术公司，他们想排除一些其他的公司从这个过程，我们必须要对抗这个过程。我们目前跟我们工业的合作伙伴，我们尽力搭建更好的数字环境。如果我们能够一起搭建这样子数字环境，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方式
汇集跟官方的人群，所以在这个减少风险的同步，我们可以使用这些过程的优势，所以我们想强调多利有官方的。 合作的，而且我们必须要反抗这个排除的这个态度。好几个人提到了发展中国国家或者落后的国家，所以我们在每个世界每个地区，我们必须要采取一些不同的角度来分析这些问题，但是我们可以在一起。 就是从不同的角度看不同的地区，所以我觉得这就是 IGF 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因为这样子我们可以有一个全景，而且我们在一起分析这个全景，从不同的角度，但是在一起。我想强调的另一件事儿。 前者所说的目前的这个电子的结构，它是比较复杂的，但是它不一定是管用的，而且世界上的这个网络方面的决定方式，它不是足够以足够的程度包容的，这个尤其是涉及到排除这些发展中的国家或者。 或者被排除的一些人群和国家，他们的声音完全不能被听取。目前这个时候是非常难，我们很高兴我们能够练习，虽然我们的这个物理的距离也没有那么近，但是我们还是能够进行沟通。 现在在我们的世界，通讯是最重要的，这是一个新常态。不管我们学习、工作还是看病，我们都是通过网络去做这个。所以现在我们必须要考虑如何这个技术能够保证所有的人能够用这些优势。我们还要强调一件事儿：网络之力。 不一定意味着限制，我们只是说我们必须要设定一些标准，比如说战术，或者说一些简易的做法，在某些地区如何建造一些设施什么的，所以这是我们一个。 基本我差不多结束了，所以我就说到这儿，非常感谢。非常抱歉，我们没有那么多时间。而且这些下一位人，我也请你们说的更快、更简索。 现在我想问恩利亚达，你在这个网络之力这个方面，你有非常高的经验，所以你是在非国工作过，所以我想问你，你来自这个多利有官方的这个社区，那。 你如何看待这个高新技术在网络之力的参与或者对，谢谢。非常感谢，Rudolf。我想。 大概非常简单说几句，在回答你的问题之前，有关这个高级别的一个新组织。
有关和数字合作的一些调整，我并不认为这个是简单的过程，很重要的是合作的范围。互联网数字技术，这并不是在一个平行的世界里存在，这些解决方案不仅是数字解决方案，这也不仅是在数字方面的合作，所以这个让我们看到一个特别复杂的现象，还有合作的质量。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有这个20年的经验，在这个过程中的工作经验，我们知道，合作伙伴的关系并不是特别简单。我们今天已经听到了，有多利益相关者参与，这并不是要搜集不同的人做同桌，还要解决很多各种各样的区别，不同的利益来创造有价值的合作。第三，还有一件事情，是说到包容，我们经常随便用这个词，但是我们如何要发展目标性的包容？比如说我们有一些仇恨的话，这些仇恨的信息的受害者或者宣传者，他们要怎么合作呢？这一切都是特别难，还有这个合作的维持，这些都需要过程，还有时间，还有很多单位的努力。那我们说这个高级别的组织，我觉得 IGF 需要通过演化，我赞成这个观念。更好的与领导的合作，这确实是我们需要做的事情。这个高级的组织会帮助我们达到这个目标，但是我也认为我们需要记住 IGF 需要很好的与其他的群体联系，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足够的合作。比如说社群，这些人们他们受到我们今天提出的话题的影响，这些人们并没有参与论坛，并没有参与我们的会议。但是第二个群是一些小型企业，是创造这些网络，是建造掌握这些基础设施，这些本地的地区的技术人员，他们也应该与 IGF 合作。我觉得如果我们要向这个新的高级别的组织投资，我们需要以提高我们的信任度 IGF 的信任度为主，但是并不是让影响到 IGF 的最基本的力量的方式，就是这是这个底层的本性。我们要一直在投资往这个的态度和继续投资。非常感谢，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非常重要的一点。现在我想转向到接下来的发言者 Daniela Brinstrup 博士，他是我的现在的上司，他代表德国联邦政府，他是负责通讯数字政策，还有所有的包括许多利益相关者的过程。那么 Daniela， 我们现在要集中在这个方面，就是底层的工作，还有与许多利益相关者的合作。但是还有需要有体的结果，能直接联系到我们的实际。非常感谢你。你提出的问题，欢迎大家，很高兴。我们可以至少在这个虚拟空间会面，我可以通过屏幕看到各位。回到您提出的问题，我想说到 Patricia Hochschild 已经所说的，他已经提到了，从一方面我们需要一些政策的推荐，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并不需要讨论，相反。我们很好的推荐政策推荐的基础就是通过讨论。我觉得 IGF Plus 是应该仍然是一个讨论的组织。以前我们已经听到了要集中在结果，
能实际的改变世界。但是从我的角度来看，我们在未来已经做了很大的进步。我想提醒日内瓦、巴黎的信息，我们要走这条路。我们的呼吁应该更加集中在行动，应该更加具体。我觉得有很大的需要共同的在数字事务上的关注，也需要有很强大的领导，也需要得到更大的关注。那么这个高级别的组织可以发挥决定性的作用。在这个顾问组织可以做一些组织工作。高级别的组织如果没有很多的成员，它会都起效实际的作用。里面有不同的利益相关者的代表会集中在结果，也可以与其他的论坛联系。这个建议也可以连接到创造高级别的组织，在路线图上提到的组织。这个组织并不是采取决定性的作用，但是会支持一些决定者的工作。那么在我看来，这种组织需要跟顾问的组织联系，也需要和整个 IGF 联系。这个组织团队也应该作为讨论与决定者之间的一个转型点。在去年柏林的论坛上，我们已经做了很多努力来保证讨论的结果会直接影响到政治决定的过程。我觉得我们在这个方面取得了很大的成就，我们进行了很好的会议。我觉得我们应该走这条路。非常感谢，现在作为结束，我们还有社会的代表人Bruna Santos。刚才Daniela说的内容您怎么看这些新的主意的看法？非常感谢 Rudolf， 我很高兴能够参与今天的会议。以我们当地的组织，我想说，我们感觉这是非常大的机会，就是我们能够在这个论坛参与这个全球政策的对话，所以我们非常积极的参与这个路途线的落实过程。我们必须要一起为更公平的网络接入而斗争。我们很支持这方面的讨论，不管是 options paper 还是 Mark 的这个讨论组。我们也同意，我们必须要扩展我们的这些结果的色谱，所以我们就答应了这个账号。我们必须要加强 IGF 和联合国之间的关系，而且我们必须要与其他的联合国项目更好的协调。所以这所有的事情他们应该是有对话为基础，而且那些目前所存在的一些结构必须要进行程序和流程的优化，比如说这些联盟建设的这些程序必须要被优化。而且我们今天所提到的这个议会的
这个项目，我们觉得这个是重要的。我们必须要把我们的这些结果更好的反映到政治家。最后，我想强调，这个过程它不应该重复那些咨询组的工作。IGF的工作应该是跟 MAG 的工作组分开的，IGF应该是多元化，也应该是更平等的。非常感谢。我们已经超过了我们的时间5分钟，所以现在我想问 Fabrizio， 为我们总结一下，而且我想感谢所有的参与者。 非常感谢 Rudolf， 我听今天的对话，我听得非常有意思。我觉得今天提到了非常多有意思的事情。我说的非常短，但是我只想总结一下，不好意思，我必须要说这件事。今天这个日，它不只是因为我们的轮胎是重要的，也是因为 Andretta， 他是他的生日，所以为他祝他生日快乐。我不知道我们今天是否能够给他唱100岁的这个歌，但是我祝他身体健康。 但是为了总结一下，我想欢迎我们这里每个人，他们会承担什么样的承诺？作为 IDF IDF Plus 的承诺，现在请三个部长。 因为我在我国，我做部长，而且我负责教育，所以我对我说这个事情很明显。我想支持联合国这方面的工作，有关这个电子技术、数字技术和网络。我可以承诺我的支持会继续，而且我们的政府他也。 也尽量想把我们的技术，我们想分享我们的技术，而且我们觉得这些资源都必须要是公开的，必须他们的使用必须要有利于我们的国家 Sierra Leone， 而且大概就是我们的目标和承诺。那现在我请 Lisa。 非常感谢，我觉得我们今天的这个对话，它就给我们证明，那我们全球的电子合作是多么重要的。今天的讨论会给我们看我们的共同点是比较多，而且我们今天也谈了这些很多这个利益攸关方的。 的区别的解除，而且如果这些区别是存在的，那我们必须要承认。从我的角度来看，如果我们谈这个网络和多方合作，这是这个存在着呢。但是我们我想强调一件事，对话是最重要的。今年我们跟深刻感觉到了网络是多么重要的，而且网络的一个。 基本的素质就是这个对话，所以我们作为这个国际社区的一个部分，我们必须要保证这个网络的不断的发展。我们会继续跟联合国密切的合作，我们支持对话。 非常感谢对话所做出的贡献。现在有请 Joseph。我们在互联网协会投入于为社群的工作。我们在
三十多个国家有办事处，现最近在渤海创立了新的办事处。 在这个范围内，我们做很多努力来投资，实现互联网的包容性。我们实现的计划不同的计划，你们可以访问我们的网站，比如说加密啊，全球联盟有关加密的行动。 其中也包括很多其他的事项，我们有很大的潜力，我们有很多专家团队，可以在这个方面帮助确认，这一切都会运作得很好，也保证获得互联网的连接，非常感谢 Joseph，我们非常珍惜你们组织所做的工作，现在请 Olga。 非常感谢。我觉得现在实际的比较困难，我们的国家的经济也受到了很严重的影响。技术的重要性，特别是在发达国家中越来越重要，特别是在南方。我们的网络，很大的网络，一千多个、数千万的专家，我希望这个网络就是IGF的本意，将来会继续它的作用。 非常感谢Olga现在Miranda，非常感谢，也感谢大家。保护开放的互联网，没有碎片化的互联网是现在是最重要的。在 Facebook 和我的团队，我们都投入于保证安全的开放的互联网。 能允许开放的数据流量，能创造一个可持续性投资的环境，能保证言论的自由，互联网可以将更好的合作的世界连接起来。我希望我们日益都能实现这个目标。很好的总结，我想回到最开始。 阿拉哈希米先生，最后的一句话，我一会儿就会和大家告别。但是，我还期待我们共同的合作实现我们的梦想，大家都提到的梦想。那么现在有请，非常感谢，非常感谢所有的发言者。 交流了非常有意思的讨论，我们已经超过了时间，非常感谢大家的耐心。有的人已经是凌晨3点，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步，往新的讨论。这个讨论实际上已经在日内瓦、突尼斯开始了。 也是从不同角度来看，也是在2016年、17年开始的。现在我们可以继续合作，在你们的领导下，在秘书长也是在他的领导下，在数字合作的范围内。那现在我只想鼓励大家，加入这个挑战，秘书长的挑战。这是第一步，在 我们数字未来的路途上，以后我们都会骄傲。那我想用这个机会表示感谢本会议的所有组织者，非常感谢 Rudolf 还有作为主持人，还有感谢 Fabrizio。 感谢所有的参与者，他们的积极参与。我也向大家分发一个作业，要继续努力，在全球数字合作，在你们各自的领域上，因为这并不是一个团队或者一个国家能实现的，所以我们要依赖你们，也期待你们会作为这个计划的一部分。下次再往上见。